来，兄弟们啊，今天咱不修宝马，修个啥呢？修个劳啊，劳斯莱斯啊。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劳斯莱斯有一个通病的问题，顾客反映啥问题呢？一定记住啊，在刚刚热车的状态下，你的车内只有在车内能听见啊，以及其实在右前轮能听见里头咚咚咚咚咚咚咚响声啊。像这个故障，大哥不用修啊，知道吗？然后呢，我用手给你抠一抠就修好了，这样一搞省好多钱啊。那接下来咱把这个故障现象给大家说一下，来上副驾驶。你觉得在修理公园里头，劳斯莱斯相当于什么车？相当于一台宝马760而已，因为操控界面一模一样，看，是不是一模一样？一模一样吧？宝马 T 型一样吧？一样，对吧？唯一就是12缸的760而已。咱们之前修了好多166的12缸，都跟这一模一样啊。来启动一下声音，你听一下啊。感觉可以吧？带劲吧？啊。然后你现在听啊，你听，在这个地方你听。音是这声音这样的啊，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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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听见了吗？来，你下车看副驾驶啊，来这个地方停，来这个地方停，来过来。砰砰砰砰砰砰砰，声音特别小，知道吧？正常人你在车内只能听见，在外边听不见的，你得仔细听，知道吧？来，我声学底盘给你看看啊，这个故障现象是啥原因啊？让你立省好几个钱。是不是听着这一边响？是不是听着像这边响？手电，来看这儿，看这管了吧？这俩管手电，我只要拿手往这边一勒，它就不响了；我一松，它就响了。然后现在怎么办呢？好多车是因为支架坏了会出现响，但是它这个支架没有坏啊。然后咱现在咋着呢？我拿手这样一弄不响了吗？我拿这个胶带扎带啊，这一拉得给你这边正弄一下，吊一下，哎呀，烫死我了这手管。然后这样弄一下，听一下，它是不是就彻底声音取消了？这样咱就不用动机子，不用花钱了，对不对？拉一下吧。上车听一下还有响声吧？没有了吧？是吧？对，解决了吧？解决了。手爪子按2下就好了啊。它本来就往那边撇的时候，它碰到那个地方了，这样砰砰砰的，现在拉回来了。啊，好了，完美解决问题。不响了，解决问题了，出片吧。